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的世界，感受到快乐嘛，感觉到悲哀。城市在信息还没出现以前，已经目睭花花，不要靠着菜瓜。黄昏在昏狂的阳光下，无代志的猛烈目屎相加，孤孤单单，拖拖磨磨，这不得爱拖，这人就爱磨。7月半暗，不知死活，一人一家代，公马随人猜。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的世界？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的世界？拖拖拖，磨磨磨，这是一个喧哗而孤独的年代，一人一家代，公马随人猜的世界。你有你的大小号，我有我的长短调。有人爱分哆来咪，有人爱唱歌戏，也有人爱听莫扎特、杜布西，要迄个肉肉等的柴可夫斯基。吃不尽汉堡、牛排、猪脚、鸡腿、鸭嗓一起杀心。喝不完可乐、咖啡、红茶、绿茶、乌龙，要爱桃啊，白兰地为首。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？这样一个喧哗而孤独的年代，搞不清楚我的白天比你的黑夜光明，还是你的黑夜比我的白天美丽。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的世界？怎么样的年代，什么款的世界？